死啊！我该死啊！为什么要该？我该死啊！能不能帮我救一下呀？我求求你了！我求求你们了，警察叔叔！我求求你们了，老婆，老婆！这一幕发生在湖南湘潭的高速路上，男子不慎装反护栏引起侧翻，车子起火的瞬间，男子弃车而逃。等他想起来自己妻子和孩子还在车上的时候，就立刻想要回去抢救，却被交警拦住了。眼睁睁看着妻子和孩子被大火吞噬，这一瞬间他哭得撕心裂肺，更是让人看着都感觉心酸。然而当消防员扑灭大火后，却发现了车祸背后的秘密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2015年，湘潭交警接到紧急报警电话，有辆小轿车在高速路上侧翻，而且发动机起火，引起巨大轰动。当交警赶到现场的时候，只看到一个嚎啕大哭的男子。交警当时立刻拨打了消防电话，然而事故发生路段有些偏远，消防车赶过来还需要一些时间。这时候看到交警的男子也是扑过去不停求助，他说自己的妻子和儿子还在车上，求交警救救自己的孩子。但当时汽车正在燃烧，而且还有爆炸不停发生，面对这种情况，谁也不敢上前。陈先生看交警也不敢上前，居然去企图自己冲进去救人，幸好被交警给拦了下来。在交警的询问下，陈先生开始回忆车祸发生的过程。可能因为巨大打击，陈先生的脑子有些混乱，叙述过程也是模模糊糊，但是车祸发生的时刻他却记得特别清楚。他说自己当时正开在连续拐弯路段，因为刚下过雨，他过弯的时候就感觉轮胎有些刹不住了，当时他就下意识地踩了刹车，没想到轮胎当时因为拐弯的惯性而打滑，车辆瞬间失去了控制，直接撞上了路边的护栏。当时因为车速很快，车子撞上护栏后也没有立刻停下来，而是在空中直接翻转了过来，车辆顶不着地砸在了路面上。当时陈先生因为安全带的保护，身上虽然有不少轻伤，但关键部位受伤并不严重。陈先生立刻就解下了安全带，连滚带爬地从车子里跌了出来。他立刻报警，请求交警过来，然后整个人迷迷糊糊地向前走，没想到车辆突然起火爆炸，一瞬间车子就被点燃了。陈先生这时候想起来妻子和孩子还在车里，他企图靠近车子，却被爆炸的气浪掀翻在地。接着交警就过来了，拦住了再次冲进去的他，让他眼睁睁看着妻子和孩子被火海吞噬。就在陈先生越说越绝望的时候，消防车过来了。只是这时候过来的消防车能救出陈先生的家人吗？我该死啊！我该死啊！为什么要该？我该死啊！冷静点了，它在爆炸，太危险！为什么呀？不是我呀！老婆叫来。男子因为疲劳驾驶导致车子侧方起火，眼看妻儿被大火吞噬，却无能为力。然而消防员扑灭大火后，却发现了一个让人震惊的真相。当消防员赶到现场的时候，轿车的大火已经烧得很厉害了，而陈先生则在一旁哭得撕心裂肺，看到消防员过来，差点跪在地上，求着他们赶快救一下自己的家人。但消防员扑灭大火靠近车辆，正要进去抢救人的时候，却发现车里并没有任何人体痕迹。要知道，哪怕是被大火原地烧死，但起码会留下一些证据。但消防员在现场只看到了被烧得变形的座椅和杂物，根本就没有看到陈先生妻子和孩子的任何踪迹。难不成是在车辆着火之前，妻子和孩子已经逃了出去？但警方在周围搜寻了一圈，而且还调出了当时的监控，从监控中明显看出来，当时只有陈先生一个人从车上逃了出来。这时候陈先生依旧不停哭嚎，后悔自己没能第一时间去车里把妻子给带出来。交警这时候过来重新询问陈先生，让他回忆车祸之前的事情。陈先生说自己今天是带着妻子和孩子去老家看望父母的，前一天他工作太忙没有休息好，今天急匆匆的就出门了。刚出发的时候他就感觉有些力不从心，但是没有在意。在开车的时候，妻子还提醒他注意安全，孩子一直在后排玩耍。他也承认自己当时开车有些瞌睡，尤其是到连续拐弯的路段。虽然他刚开始说是因为车速太快，他刹车太猛导致了侧翻，但他这时候也自责地承认都是自己当时瞌睡了。等他发现不对劲的时候，车辆就已经失控了，
要是单纯的雨天路滑，也不会造成这么严重的事故。警方听了陈先生这次的叙述，更是感觉疑惑了。毕竟从事故现场来看，车辆里根本就没有陈先生妻子和孩子被烧的痕迹，而陈先生也不像是在说谎。那陈先生的妻子和孩子到底去哪了？怎么可能凭空消失呢？我该死啊！我该死啊！为什么要该？我该死！冷静点了，再帮我救一下呀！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们了，警察叔叔，我求求你们了。坐在交警怀里嚎啕大哭的男子，眼睁睁看着大火吞噬轿车，而自己的妻子和孩子还在车里，这种痛苦让他哭得撕心裂肺，让人看到就心酸。然而消防员和警方调查车辆后，却发现这里并没有陈先生妻子和孩子的遗骨，难不成他们凭空消失了？消防员在烧毁的轿车里实在找不到任何其余的人体组织，只能把现场情况如实相告。当陈先生听到这个事情后，也是呆愣在原地，不知如何是好。这时候交警提出了质疑，陈先生现在的状态实在危险，他说的话也不一定可信，会不会从一开始车里就没人呢？这位交警的话简直像晴天霹雳一样，直接让陈先生眼里有了光。他立刻再次回忆今天早上的事情，突然激动地跟交警说，自己想起来早上出发前妻子都坐进车里了，但是儿子有些发烧，妻子就临时说先去医院给孩子看病，要他在医院停一下，他开车先回老家，等孩子退烧了，妻子再带孩子过去。想起来这个细节后，陈先生激动地拿起自己碎裂的手机，开始给妻子打电话。没想到电话真的接通了，当电话那头传来妻子的声音，陈先生再也忍不住放声大哭，这简直比劫后余生更加让人激动。他被车祸吓破了胆，还以为自己直接家破人亡了，却没想到妻子和孩子都还活着，这一切都是他车祸时被吓到精神不稳定的臆想而已。这一刻，不仅仅是陈先生，就连交警都激动不已。毕竟刚刚陈先生的状态确实非常吓人，可是把大家都带到了这种思想误区里。事后交警分析，当时陈先生就是前一天没休息好，第二天开车又犯困，之前精神紧绷太久了，导致受到惊吓后误以为妻子和孩子还在车里。但幸好这一切都是误会，陈先生人没事，他的妻子和孩子也平平安安。但陈先生的事情还是警醒大家，开车的时候务必小心，一定不能疲劳驾驶。